各位好，咱即马开始上课哈，大家请起立。行嘞，大家请坐。各位学员，大家平安，大家好。今仔天气真冷哈。来，今仔日的主题哈，解读，解读。解读解读啦，中文读起来拢同款啦，啊，但是咱这台语读起来无啥同款吼。先问这个台语听不懂的，请举手。拢听话哈，好，我大部分用我家己的母语啦哈，台语来讲讲课来。先分享一则圣经节啦哈，伫圣经的箴言24章的第五节讲哦，智慧人大有能力，有知识的人力上加力。好，而且还会分享在，因为哈、哦，世上有智慧的人很少了，哦，但是世界上的知识很多了。啊，今仔日哈，现在有你台湾民政府，啊，就是有一个智慧的人啊，伊读证件法，读到无来无去，啊，甲台湾的地位倒起来，我发觉哦。原来台湾的地位是安尼，原来台湾有一条路会当行出去，这个智慧的人啊，有知识的人力上加力，咱这个人啊来读正经话，读的吼，帮咱这个人，把这个台湾行出去，就是力上加力啊，吼、哦，来，商学界，那个商学界吼，还是讲智慧界吼，咱讲智慧，吼、哦，知识、知识。常识这分三战处啦，吼、哦！啊，今仔日大部分会讲到知识甲这个常识啦。啊，若要解冻嘞，要有常识解，有常识解，因为咱做侪观念吼，常识已经是刻板印象。常识就是讲我讲到一个啥物货，你念伊就走出一个啥物款的念头。哦，比如讲狗啊，吼、哦，啊可能有的人想的狗啊白，有的人想的狗啊乌的，啊有的人想的狗啊是领导的细只狗，有的人想的狗啊是细人时阵，吼，迄只狗啊咬到迄个狗啊。哦，这种拢常识，这个这种反应呐、啊，哦，来，咱来开始解读。解读的第一个要件哈、哦，你要打破你的思想惯性。这个惯性哈、哦，不是在指这个物理的那种惯性运动哦。这个惯性指的是习惯性啊。那讲啥物事，你就直接想啥物，你就直接反映出来一个的惯性啊。哦，来看案例一。你看这桌子上很多东西、哦、看这魔术方块、哦、一块好好踩在那嘛，对不对？啊，看还有重量哦，有啊，啊，你来看变成这样，啊！你要注意看边啊的所在物件。啊，这是一捆迄个贴布胶带。哦，伊有镜头甲你穿哦，讲哦，迄定焦看会到清楚，看会清楚。啊，注意看边啊的物件。啊，这张也变边的，有无？好，定焦。这个要甲咱讲啥？你要跳出你预设的思想框架，因为你看到时阵，你已经有一个印象，讲哦，迄个物件是立体的，迄个物件是圆的，迄个物件有深度，迄个物件有重量。但是你看到的无多多是你所想的哦，好，所以你要跳出你思想的框架，解读的一个概念啦，吼。
来，咱即摆来找吼，找这個中毒的现象，找咱头壳内底中毒的现象啊。普遍伫咱的社会存在的中毒的现象，来联想力吼，我教大家一步啦，就讲你一等于吼，啊是你即摆得当做啊，但是即摆无时间做，你爱听我讲啦吼。你摕一张白纸，啊开始写，吼，啊若讲到一个物件，你就开始写，你写迄个物件是啥物货，吼，中毒的惯性啦吼，来。问你几年厝无？你常常人甲你问嘛，袂问你几岁，问你几年厝嘛，吼、哦。啊，你就开始写。我、哦、问我几年厝的时阵，啊，我会想到啥物货？啊，想到这个啥物货的时阵，后壁阁会想啥？你甲写落。你去清理内底的毒，清理思想的毒。问你几年厝，你安怎应？啊，49年厝，38年厝，有无？是不是安尼？我先来讲这个毒，来。这两题同款啦，这较新的几年厝的问法啦。你几年级生有无？是不是？当人甲你问这个问题时，其实咱普遍拢知影这个问题是咧问啥？问年岁嘛。但是咧问你出生年嘛。但是这个像我讲这中毒的意思，就是讲，其实年厝的概念就是中华民国的年号啦。这个问题已经灌伫你的头壳内底啊，是不是？这个问题就是咧问你，你中华民国几年出世的嘛？是不是？我哪讲？哦，我哪讲？那叫民国11年，哦，伊出世。但是你要问伊几年出，伊说袂晓应。伊讲伊迄个昭和那几年呢？哦，因为伫伊的过去的成长经验内底无中华民国啊，所以你若有迄、那个像咧讲咧几年出的啊，你几年级生，你头壳内底就是中华民国的年号啊，所以这就是毒。那你经防洗了足彻底啊！啊，来问你几年厝的？所以后一遍，那问你几年厝，你要怎应？哎、欸，对，来，你就讲我1976年厝，吼、哦，你就安尼应得啊。人家你若安尼个应，你讲哎、欸，怪怪哦，这个人怎安尼讲？全世界啊，你若去人讲啊，你什么时候出生？好，那美国人问讲你什么时候出生？你讲啊，我民国50年出生。什么人知影你民国什么物件？是不是？后来你过来，咱来主题，你是什么人？你常常听人讲，我们的炎黄子孙有无？好有啦。你脑子中炎黄子孙的概念哦，中毒啊！我请问大家，皇帝甲什么人小争争赢？蚩尤嘛？啊，为什么我们不是蚩尤的子孙？怕赢啊，啊不怕死啊？是不是？为什么我们不是蚩尤子孙？为什么我们是皇帝的子孙？来，这种叫做功过学的洗脑啦。我跟你讲，你的祖先，我会较早，哦，啊，你的皇帝的某发明蚕丝，或蚕茧，哦，啊，较古早拢发明迄个什么指南针、火药，哦，啊，发明到5000几年后，今嘛搁咧放炮，啊，人已经飞去你火星去啊。来，我们都是中国人，有无？我常常听一句话嘛，从细汉听到大汉啊，我们都中毒啊！你刚刚讲我们都是中国人，啊，不止吼，我看一个人咧演讲吼，伊若讲中文的时阵，伊就讲我们都是中国人；，伊若讲台语的时阵，咱拢是台湾人，也自动转换呢，哦，也自动转换呢。来，这个政治式的洗脑啦，中国那个是政治式的概念啦。来，我们都是汉人，有听过无？可能我们汉人，因为那祖先就是为遐来，好吧？那这种想法嘛，做普遍呐、啊。来，中国有几族？迄、那个孙逸仙呐，吼，伊咪讲驱除鞑虏，吼，恢复中华。啊，驱除鞑虏就是这种鞑虏啊。啊，伊佫讲讲五族共和。来，汉满蒙回藏共和，啊，叫无共和。伊块思想就是讲吼，我汉拢比人较好啦。但是到清朝的时阵，有一个物件叫做满汉大餐，有无？唔是汉满大餐呐、啊，吼、哦，这种叫做文化式的洗脑啦。好、哦，你啊文化式的洗脑，拢讲你过去的故事是安怎来甲你洗脑，你也做认同哦，对，较早是安尼，来。我们都是华人，有听过无？华人是什么概念？什么叫华？
中华民国嘛。啊，新加坡来伊嘛讲伊华人啊，但是伊人是新加坡人啊。哦，马来西亚的华伊嘛讲伊华人啊，是不是？来，中国人哦，英文叫做 Chinese 嘛哈，啊，华人的华律师，干啥呢？那叫华律师嘛，是不是？来 ，Chinese 我去查了哈。伊个意思吼，伊翻译 Google 个翻译就是中文汉语华人华语个意思，即个字个意思啦。但是华人吼，有另外一个名叫 China Man， 吼 China Man 啊，中国个人啦，吼啊，即 China 就是指大中国啦，吼 China Man 啦。来，个一个名叫做支那人，吼支那人，咱若较有来。那较有年纪的吼，应该有知影这条歌，叫做《四那诺耀路》。吼，《四那诺耀路》，支那之夜。即我现在也知影这条歌，因为我过去捌伫一个老人中心服务，啊一个老阿伯，伊就常常唱这条歌给我听。我讲是啥物歌？伊讲这个《四那之夜》，我讲四那应该是雷公四那吼。他是这吼。也是呐，就是这个意思啦。来，你敢是支那人？你敢是华人？你敢是中国人？经过遐尼侪种的洗脑，政治式的洗脑，文化的洗脑，吼，还是讲血统式的洗脑，到尾啊，你到底啥物人？其实咱拢已经唔知咱啥物人去啊，咱已经洗脑到咱唔知啥物人去啊。所以情感的认同无法度定义台湾人啦。你也是用情感的来认同，无法度定义台湾人啦。来，爱台湾，他拄仔我讲迄个方法嘛吼。你也想着爱台湾，啊，你可以想着啥？你得甲写落，你知影？你去检验，你家己头壳内底有偌济观念是中毒的思想，伊咧甲你洗脑，洗到你袂记你家己。无，买一件衫叫做恁爸是台湾人，穿来的哦，我台湾人，四个拢眼讲，好不好？安尼啊。好吧，啊，个较关键的，做嘛？好吧，吼，买一件衫穿嘞，我后买阮母啊，阮母啊穿啊，我穿起菜市啊做样的，吼，来，牵手赴台湾呐、啊，有去看无？有去看了一手，我有去看呐、啊，牵手赴228，牵手赴台湾呐、啊，哦，看看，哦，足爽的啊，过台湾呐、啊，过到今嘛，走去倒去。感情色的啦，这叫做感情色的啦。创造价值无唔对啦，咱发起这种社会运动，足侪人参与一个足壮观的数目，足侪人来参与一个足好看的一个纪录，但是对台湾一点啊帮衬都无啦，伊只是咧偷咱的物质安尼尔啦。来，这嘛是一种洗脑，来，不是吼，你也看这种蓝色的、白色、红色的这种的。穿伫衫裤顶啦，搭伫倒位个啦，你注意看哈。这叫做艺文界吼、商业广告吼结合的这个意识形态啦，这是甲你洗脑啦。来看洗脑影片一。这我小学啊五六年的时阵，迄个时阵经济都要起飞的时阵，哦，拍一个广告，好、哦，你注意看。一、那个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广告，有无有无有无？哇，这种艺人呢，有种本土的呢，有无？哦，有无有无？我以前做流行时行的歌，有无？四个拢有是啊。哦，啊，就四个大好，看起来，迄、那个洗脑的影片蛮看上久，闲啊。这就是，哦，结合艺文界、商业广告结合这种的形态的这个洗脑方式。所以你若伫广告看到这类的物件，迄就是咧甲你洗脑。吼、哦，迄时阵我嘛是对人咧笑啊，我、哦、买贴纸，迄、那个册包打一个，我、哦、买一种迄、那个啥物啊，一种那个纹身贴纸打里面，吼、哦，感觉家己做爱国的，那个国家早就不存在了啦。骗人去爱国，爱他们的国，来，有吧？你若去到迄个
国外啦，看这边行，这边旗人，哦，真感动，那就是台湾，是台湾吗？这个是台湾吗？来，文化宗教的结合平，诶，结合平台啦，哦，来洗脑影片二。好，中华民国的侨委会为了发扬呢台湾的特色的中华文化，特别定制了三尊的电音三太子来赠送给南加州的《星岛日报》，肯定他们呢为华人服务的贡献。而这《星岛日报》也非常开心，说未来呢会让这个电音三太子多多亮相，来宣扬台湾的软实力。换上国旗，宣誓不忘本。现场马上热情。他的本是什么东西？金脸、红脸以及黑脸三尊三太子，脸上笑容满面，充满了喜感，搭配鲜艳服装，特别的讨喜。背上还插了五支令旗。不过饮水思源，马上换上中华民国国旗。哦，饮水思源更是不忘本。它是中华文化的一部分，但它又来自台湾，它具有很浓烈的台湾本土。那所以我们快点。本身哈，我直接讲啦。三太子的信用我无意见，但是当信用若甲统治者结合咧洗脑的时阵，这个信用就有问题啊！哦，这信用就有问题啊！这信用爱效忠的是这个信用内底伊所敬拜的神，也是上帝，也是伊所拜的佛祖等等。但是伊若结合这个媒体，结合即、这个通底价，你个来洗脑都问题啊！我想讲通底价，因为台湾人无家己的捐款啦。通底价的意思就是讲伊外来啦，啊，咱有家己的，迄个咱家己做主人，迄种的另当别论啦。因为迄面旗啊，将来都毋是代表台湾啦。来，你若看两岸，你想啥？哈、啊？有人讲中国，有人讲大陆嘛？哎，啊，到底是中国啊，大陆，还是中国大陆？都有啦，哈，中国大陆，等下再来套啦，来，两岸呐、啊，有无？台湾、日本，这两岸呢、啊？你太大概两岸拢爱上过那边去，哈、哦，会看毛两岸，对不对？来，内地，你想对？中国内地嘛，是不是？哈、哦，来，我跟你讲内地。内地不是现在名词，过去咱阿公阿祖的时代就有啊，有啊。来，内地延长主义，内地是指日本本土啦。好、哦，来，本岛人就是台湾啦。你说咱台湾人叫本岛人，无迄个台湾人的名词。好、哦，来，本岛人、内地人、外国人，对咱日本时代的这个一挂杂志也是讲报纸。迄时阵的名称就是安尼，哦，来，祖国想到倒位，中华民国、大陆、中国，是不是？来，祖国是啥物物件？啊，祖国啦！我这不是黑白咧，甲你安尼乱花乱整。祖国就是阿祖的国。我先安尼讲，因为我的阿公甲我的阿祖，我阿公就出世伫日本时代嘛。阿祖当然免讲啊，哦，啊，咱一世人啊，你敢看得到你的太祖？无可能啊！你上侪看到你阿祖啦，哦，足少足少啦，太祖可能二十岁，还是十八岁就娶某，十三岁娶某，可能看得到啦，但是足少啦。你阿祖迄个时代一国就是这啊，啊，你讲阿个起立咧，清朝伫台湾敢是国？哦，咱去思考这个问题啊。清朝的时代，咱的祖先伫遮，啊，迄是讲啊，迄敢是一个国家？台湾敢是一个国家？咱问原住民啊，原住民几千年前就住在遮，因阿祖就住在遮，因敢有一个国家的观念？所以有国家的观念是日本时代建立主权的时阵，咱才有国家的观念啊，啊无咱拢无国家的观念啊。所以阿祖的国就是祖国啦，这就是祖国啊，大日本帝国。迄个时阵，就迄个铁路地图啊，铁道地图啦、啊，台湾就建设啊。迄阵就甲台湾弄做土，迄个国土来建设啊。吼、哦，来，咱假设啊，有登山讲无登山嘛，即个问题嘛，
哈，刚才有这个俗语嘛哈，来，第一代哈，第一代就是讲，唐三公、唐三妈生下来，你都有二分之一嘞，好，咱讲汉人的这个血统嘛，哦，唐三公的血统，啊，二分之唐三妈的血统嘛，你第一代就会变成安尼，啊，但是呢，你第一代的人呢，你都无，你无唐三。一、那个无登山公啊嘛，你就留伫台湾啦，你个结婚嘞，就存四分之啦。你汉人的迄当然存四分之啦。啊，第三代存八分之，第四代存十六分之，十六分之一。啊，请问啊，是安怎？你顶管有诶，咱讲荷兰人啊，是讲咱讲汉人的血统十六分之一，你要去认同你的祖先来自于十六分之一，啊，你是安怎？你无去认同你的本土的基因，会做嘛？十六分之十五，是安怎咱来去认同迄个物件？咱去想啊，咱对祖公有友好，啊对祖妈煞无友好。哦，井号德，我、哦、啊十六分之哦，迄咱饮水思源，为什么你的源头是这么少啊？你的源头这阿妈这边母系这边，显然那么多的，你不认同这一边？咱去思考这个物件，来一中想到啥？一中，我花一点回应嘛。一个中国，信不信？很简单嘛。啊，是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好来，一中哈，我想到这啦。我一摆去买鸡排嘛，啊，门头计讲，啊，恁头叫一中啊，那参加民政府了，发觉讲，哎。这个、名字都改敏感嘛？伊讲啊，着台中一中花枝啊，好、哦，就安尼念啦哈。来，来台台湾民政府，你若想法你上了哈、哦，你爱支持一中政策啦，你爱承认而且支持啦。有同意无？同意的举手。好，无同意的举手，不要紧，不要紧啦，无同意不要紧啦，无认同拢不要紧，嘿，不要好来，咱来掏这个夹啦。同一律，逻辑上的同一律，中华民国人民共和国、哦、中国嘛，等于中国，中华民国等于中国啦，来，中华人民共和国等于中华民国啦，我等你证明给你看，来，你维基百科你也吹齁，听到没？联合国你也吹 China 好不好？中华人民共和国嘛，啊，这他就跟你说、哦、1971年退出联合国，请问是谁退出联合国？不是台湾哦，台湾从来没有加入联合国，哪来的退？哪来的返回？哦，语义的逻辑上就是安尼嘛。啊，你都无加入，你才有退。伊讲有退，所以爱返回嘛，重返嘛。啊，咱连加入都无，你要重返对倒去？有当时啊吼，看中文的哦，因为这台湾一定也是讲。一定人中文的专门咧写维基百科，也会小可做一些手脚，是讲修饰啊。咱看英文的，来，加 former 哈、哦、members， 就是原来的会员，也是讲进前旧的会员啦、啊、，ROC 啦、啊。但是伊今嘛吼，联合国的这个会员吼、哦，中国这个，咱讲拢伊拢用 China， 伊无分啊啦。啊！伊只是甲你讲，啊！即马即个叫做 China， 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啦。哦，中国的概念就是安尼啦。来，洗脑的影片三。谢谢，谢谢。第九个问题由马英九先生主答，谢长廷先生回应。现在请刘志聪先生提问。一分钟开始看。马先生提出直航案来进行两岸协商。这是伊进前要选总统的时阵，甲谢长廷辩论，啊，伊甲你讲的，已经甲台湾人讲伊的想法啦。啊，台湾人佫讲，如果不接受您的两岸政策，要怎么落实？请马英九先生主答，时间三分钟。谢谢。一中要关直航或者其他谈判的问题，我们在两岸政策里面都提到很多，直航只是一部分而已。我要提醒大家的就是。台湾跟大陆并不是没有谈判过，
在国民党执政时期，从90年代以后，一共谈了24次。在新加坡孤汪会谈达成4项协议，过去在金门也有金门协议，都是谈过，可是并没有因为一中问题而造成障碍。换句话说，这个问题是可以协商的。过去我们在1992年跟大陆达成有关的九二共识，当然也是一个基础，可以拿来做我们谈判的一个重要的这个基础。那么您刚讲到大陆是一个中国反对各自表述，到目前为止我没有听说大陆反对过。那么对等谈判也是对方可以接受的，他是特别强调大家这个对等协商啊，这个求同存异，这些都是将来我们可以去探讨的。我在这里讲得很清楚，如果大陆把台湾看成是他的一部分再来跟我们谈，对不起，我们不会跟他谈，我们一定是对等协商，绝对不可能这个矮个半截跟他谈。同时呢，如果要谈和平问题的话，他应该先把飞弹撤除，我们不愿意在飞弹的阴影下来进行有关两岸和平的谈判。所以对于跟大陆谈判我们是非常慎重的，而且我们过去也有经验，不是第一次来跟大陆谈判，所以我们知道用什么方式能够找到双方的共同点，能够把一些非常困难的问题先暂时搁置，而把焦点摆在更迫切更需要解决的问题上。实际上求同存异就是这样的精神，你站在他的立场，他当然随便喊哦，我们要一个中国一个怎么样，但是我们讲得很清楚，我们说的一个中国就是中华民国，这个是不打折扣的。一公哈，台湾跟他们谈，其实不是台湾跟他们谈，是中国中华民国流亡政府跟他们谈，哈、哦。所以他在讲的话，有的真的有的假的，你要听得出来、啊、但是你可能现在刚来上课，你还不知道那个怎么分别，我待会跟你们教来。一中的定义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啦，啊，马英九讲一中就是中华民国嘛，我头多也无甲大家讲，吼、哦，我头多也无甲大家讲啊嘛，有吧？啊，他们也等于中国啊，这个也等于中国，所以他们两个相等啊，这逻辑上的同一律是安尼啊。来，所以咱爱有一个观念，爱甲中华民国甲台湾这条神经线甲切落断。你若切了断，你就看有新闻在讲啥物货啊，你切落断。哦，第一摆切啦，来，所以台湾人卖去甲人抢要做中国人啦，中国已经伤济人啊，10几亿啊，哦，咱唔免钱要去甲人抢，做要做中国人，来，那承认一中吼，安尼咱会有疑虑，咱会惊讲，哎、欸，敢会向统一流，有无？有这种疑虑无？哦，咱会，我较早来上课时阵，我去年嘛差不多这个时间来上课，啊，嘛是这个天气做冷的，讲，哎、欸，啊，我承认一中，我得向统一来。承认一中，我们的余力就是我们哈、哦，我们会被统一。来，我们是谁？这个我们是谁？你可以形容我们是谁？我们，你看，我们是中华民国人，你得被统一。你同样是中国人，他们要统一的念头从来没有断过、啊。来，蔡英文有讲过，选举进程了哈，中华民国等于流亡政府，一出国了回来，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啊，你流亡政府不就等于台湾？不一样啦，台湾的地位跟中华民国的地位是不一样的。中华民国已经不存在了，中华民国只能用来骗台湾人了。一出来都敢讲 Chinese 台北，有吧？啊、哦，来，哥来，教授啊，来分析你看见的真与假案例二。这是美国纽约的一个咖啡厅哈，做一个实验，哦，做一个实验。Oh my god! That sucks. I'm sorry. You just ruined all of my stuff. Get some napkins, clean it up. It'll be fine. Fine. There's coffee inside of my computer. You know what? Just get away from me. Just get away from me.
哦，伊叫伊较闪的啦。惊到的拢是在场，唔知影真相的人啊！这真的假的？假的牙手，好，真的牙手，没人牙手哈。好来，我再问一摆哦。迄个人会浮起来啊？迄真的假的？假的牙手，好，真的牙手，真的啦。你去嘛会浮起来啊？你搞来就浮起来啊？是不是？迄、那个物件，伊安尼叽一声落来，真啊假？物件落来真诶啦！迄、那个刀仔走开，真啊假？真诶啦！伊遥控器嘛，我客嘛会走开啊，你客嘛会走开啊。迄册落来，真诶啊！因为后壁有机关嘛，我头拄好讲啊嘛，来分析你看见的真与假。即、這个影片你会讲假，是因为你用感情。你看这影片啊，你已经进入这个影片了，你就是在现场。我无和你看后壁伊个机关，你敢会感觉迄是假的？没嘛？真诶假诶差伫倒位？就是迄个道具、迄个物件是真诶啦。假伫倒位？是因为迄个人伊个一个表演，吼、哦、，just great work for me 安尼。迄个表演，啊伊手伸出去，啊伊伫遐举，迄、那个动作。予你感觉那亲像伊有迄个气力控制迄个人，控制迄个物件落来，予遐刀仔走开。即、這个部分是假的。所以你看物件、看新闻啊、看电影，你咱个分析开，你就知影讲哦，原来真个内底有假，假内底有真个。安尼看个物件较会清楚啊。哦，来，所以表象的背后有真相啊。你看假的，你感觉假的是因为你看真，你看到后壁在做机关啦，啊无吼，你拢看到表象啦，你会感觉真的啦。啊，其实啊聊下来，你较知影假的，假是因为哦，伊原来用道具的，伊毋是真正铺开啦。真的，我已经上三节课啊，大家人拢真的，拢讲假啊，跟我甲讲真的，大家熊熊戆呀，我唔知影讲哦，原来真的是真伫倒，啊假的假伫倒，你要甲分析分挂开出去，中华民国甲台湾，你甲切断甲挂开。来，何康跟水尾啊！媒体告诉我们的中华民国台湾啦、啊，何康拢中华民国啦。来，祝中华民国祝瓜地马拉吼，诶、哦，唔、欸、是啊，瓜地马拉的灾后重建有无？这潘啊阿德龙赢啊有无？来，圣国是中华民国坚定友邦。来，圣国你要哪对国？第一摆听一下手，圣国，好来。叫做圣多美普林西比民主共和国了。我去线顶找了资料，我才讲原来有这个国家哦，我连听都没听过。来，中华民国持续慈航援非，有无？最近风台嘛，哦，伊个帮战人诶，拢中华民国呢，有无？啊，甘比亚最近断交嘛，哈、哦。你的功，过去十八年是中华民国是可靠的伙伴，哦，可靠的伙伴哦，因为拢会钱嘛，当然嘛可靠。来，水尾拢台湾，边边甘比亚，可靠伙伴的中华民国，啊，断交的变台湾，有无？媒体就是安尼甲你用的啊，来，有无？断交的变台湾呢？但你们中华民国，
好吧，经济学人讲台湾是东亚贪污最严重的国家之一，歹的拢台湾呐、啊，啊好的拢中国啊，拢中华民国啦、啊。菲律宾吃定台湾呐、啊，即、這个帕西迄个渔船啊，迄个领，迄个船长啦，一件事件好无？吃定台湾呐、啊，一旦民众吃定中华民国，负面的消息拢台湾呐、啊。伊咧激励的情绪啦，讲啊，你看，咱讲欺负啊，讲欺负啊，咱讲欺负，咱讲咱台湾啊，咱太咧介意台湾。可是有影伊咧拍死台湾人啦，可怜啦，吼、哦，但是伊伫意识形态甲你做切割啦，甲你洗脑，所以你请来注意哦。最近的媒体哦嘛，伊嘛咧看咱的影片哦，开始咧消扬中华民国甲台湾的领地的差异啊。一开始消炎来注意看这个，干皮啊断交不是台湾呐、啊，有人下出来，但是伊这下这个吼，唔是介精密啦，我们介正确啦，来，有无免签？我成为免签，伊无讲中华民国，而且台美关系，啊，佮你控制中华民国迄个护照的这个方面，有无？一开始佮你南做会讲，互你分袂出来，来，遮，伊讲这个吼，这个。菲律宾公布援助国啦，台湾与欧盟并列。哦，你看哦，台湾就佮这个哦，印尼、以色列这拢是国家呢并列呢，所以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哦。你也看哦，结果呢下骹咧逼者，你也看，中华民国捐20万美元，一开始甲台湾甲中华民国这两个名词，甲你南做伙甲你讲，哦，你分袂清楚，你伫个观念要切断啦。来，中华民国不等于台湾，哦。爱切断哦，来，卖去参加选举，来，日本摔跤有看过无？摔跤拍真来拍假？啊，真来举手，啊假举手，好来，嘿来，你若讲假吼，啊无咱去吼拍一下吗？会死未？真来甲假吼，差伫倒位？伊真正拍啦，伊呢冇练过啦，但是伊未甲拍死啦。啊，假的是安怎？因为他怕无死嘛。那刚小拍，咱想讲要甲拍死嘛。真正小拍五分钟就解决啦，你就无力啦。啊，我度你拍半点钟、40分钟，无可能啦。啊，是安怎伊会当拍三七十分钟？是安怎？因为你开一个5000块的票进去看，啊，看五分钟就走出来啊。啊，这个买票的人唔得损失，是不是？所以伊迄是种表演啦。台下顶台下卡拍拍，不是台下顶拍拍啊！食面因去食，拍了食面去食，对不对？啉酒就因去啉啊！啊你嘞，你钱付了，等于出人家己食家己。来，这就是哪赢的啊？这赢的，你选举就是这个选择啊。统一是一种真的议题啦，统一就是两个分离的政府的合并啊，中华人民共和国跟中华民国。合并叫做统一啊，所以是真正的议题啦。来，啊，你敢问嘛？通白人士嘛，中华民国是不是等于台湾？一定跟你讲是啦，但是在国际法理上不是啦。好、哦、啊，但是我们也被洗脑成是了，所以今天给大家解读个七条就是七条啦。来，独立是假议题啦，显然是假议题。来，脱离独立的前提是脱离母国。我请问你的母国是谁？你知道吗？如果你承认你有母国，那你要讲出你有独立，就是要你脱离母国嘛。那、啊、你的母国是谁？你要讲母国的中国，伊就是逼你承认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了。你同意这个前提，好，那你再从我这边独立出去了。好、哦，印度嘛独立嘛，伊较早是殖民地嘛，英国的殖民地啊，所以英国对来讲就是母国啊。好、哦，所以那。哪痛诶？你个毒诶，啊，拢同款啊，拢是骗啦，足注视啦，咱前后人诶，吼，即我真正是讲袂出足注视啦吼，前后人多斗一字安尼啦吼，卖去参加选举诶疑虑啊，咱会惊讲规划胖胖去啦，来你啊看，即已经规划胖胖去啊，已经是啊，有无？已经是啊，即李伟诶席次啊。欸，要收回拢会使啊，因只凊彩乌白母拢会使啊。咱愈斗就愈死啊，就是这啊。
免去参加抗议的活动啦，有无？洪仲秋呀，25万啊，即马咧，他要真相，要公道，刚有刚有要到公道，来，哪会制造压力啦？压力个释放压力，就是安尼，一来一往，零和游戏啊！咱台湾的即马政治拢咧耍零和游戏啊！中华民国不等于台湾，切掉这条筋啊，切掉，你甲看会清楚。媒体的迷障案例三，注意看哈，看这过程发生什么改变哈。I'm just going to spread the cards in front of Sarah and ask her to push any card towards the camera.伊讲伊扑克牌拿色的嘛，啊，叫伊抽一张啦，啊，伊等下甲全部扑克牌色拢变掉，啊，找出一张来安尼啊。有发觉怪怪无？刚有看怪物件。That card goes back into the deck. Now I'm just going to spread the cards face up on the table. Give a little click of the fingers. 刚好发现怪怪的物件，刚好。Has now got 注意看。A blue back, not particularly surprising. What's slightly more surprising? 哦，伊原来拿色的嘛。哦。The other cards have got. 啊，即马全部变红色的啊。And that is the amazing color-changing card trick. 伊讲这有这扑克牌变色魔术了。哎，那个后面要看呢。伊讲吼，伊这不只是一个扑克牌变色魔术啊。伊讲规场吼有四个所在是非常欢喜啊。来注意看，伊的衫裤，吼，甲伊的衫裤，啊，倒巾，背景，你头拄仔有发现？无吼，来一开始是安尼。伊讲吼，头前讲伊用一另外一个角度变互你看，他拄仔你看到是这支镜头，啊，即阵咱用第三角度的镜头去看这模式。三万鬼啊！他拄仔刚有发现。来，各三个玩鬼啊！好吧。啊，伊家己玩这种魔术，我嘛要变。哦，各玩鬼啊！好吧。好，好，紧张。这个影片跟你讲一件事，媒体只要爱你看他给你的东西而已，也就是说从头到尾你变魔术你都在看他的第一支的镜头，但是后面发生很多事情你不知道，当他镜头又刷回来的时候你不记得他刚才发生什么事情，媒体就是这样，这叫焦点跟转移焦点，全是学说遮蔽开显，你现在看头前你后面的人的事情你都不知道，有你都看不到，就是说你看一个东西的时候，虽然你眼睛是看到东西，但是某一个角度来说，其实你给那个东西砸掉的，砸掉一些东西，所以焦点转移焦点，现在媒体都跟你说这个，台湾人你看清楚了没？媒体在跟你说这个，媒体给你看的就是他要持给你的资讯，要给你洗脑的资讯，当你这个东西拆开分析，你就看得出来媒体在跟你说什么。再来要介绍新台湾论，不买赶紧去买，读这个就可以跟我们一些过去历史不对的认知给套出来。来，再来较停留在知识面，知识面的东西，逻辑，但民间有真的假的，
基本上你来到这差不多拢你认为是真的啦，吼，但是你爱确认来英文啦，吼 ，civil government 来，你也去搜寻民政府，吼，也找出作者民政府，你知道民政府是怎么设立的，吼，民政府这个概念是怎么设立的？根据国际法，来，自由时报有报嘛，台湾的定位的关系，吼，各美国最高法院，吼，林志深控美案。北横换一，高顶换一，最高换一，你俩各无成吼，袂起你啦，吼，各无成袂起你，已经到最高换一啦。我证明我再看，判决书这是高顶换一的判决书，这个网址你容易找来，这个网站，这是高顶换一，美国高顶换一的网站，你去找，吼，去找都有这个判决书，咱也冇咧卖啊，原文的啊，来，最高换一。这个落一个案的记录，伫遮，这咱拢找得到的，吼、哦，免遮提出证明啦。我较早嘛，我感觉还假，我来去找，而且佫真正有这个物件。来，免咱去读新台湾论啦。你所需要准备的工具，就是直接买一本啦，吼、哦。来，你若有平板电脑去学，吼、哦，你可能需要的能力。中文至少要看有中文，那原来用中文写。啊，有足侪英文，冇日语。你若有这款的，你有佮其他的语言的能力的人如何？因为你会当看愈侪文件，吼、哦。来，你所可能爱准备的环境啦，你去参加各州的读册会，因一个人安尼戆戆读读无，吼、哦，啊是去看人的演讲，听人的演讲，各州拢会办演讲，你去听读册会来。国际战争法，为国际战争法开始来了解新台湾论。十九世纪的拿破仑吼，伊就这个战争把所有的强加入去，啊，伊拍输啊，啊签合约啊，啊，伫这个1830年以后吼，慢慢啊，战争战了开始有一挂共识，讲战争应该有一挂规矩啊。我到片边无唔免战争，但是要有规矩，慢慢啊产生这种国际化的。诶，观念的，所以拿破仑诶时代以前哦，来，这电联车在哪啊？有一个，你想象一下啊，这要有想象空间。这台是满载客人的电联车，有一个阿伯啊，这里国外作家，阿姨抓起扁兽放一个尿灯来，结果呢，徛咧少年啊，甲坐落，阿伯啊，甲伊讲，这我的位咧。你也起来和我坐，敢会使？敢会使？他是老人家嘛，哈，战争法这种东西不存在，先讲清呀。拿破仑时代以前的是先讲清呀，哈，先讲清呀，无咧管什么辈分哦，哈，就是先讲清呀。这伊啊，啥物人诶？台铁诶啊！好、哦，拿破仑时代以前就是先讲经营啊。来，战争法是啥？这就是伊是一个知识体系啦。有足侪诶观念，足侪条约，足侪国际法规定，组合起来叫做战争法啦。好、哦，对啊，有关战力、惯例啥物货遮？对开始读，咱对咱诶官方诶网站。遮国际条约遮，这几条你先去读，读个熟。吼、哦，有一个概念啦，熟嘛免无需要讲，你也要默写啦。吼、哦，就是这几条，吼、哦，这跟咱有关系。马关条约甲旧金山和平条约跟咱真有关系。法律的基本概念有两大个根本基础，这两个基础袂当拍破。来，遮你也不得移转主权，这一定爱写落去咱的头壳内底。吼、哦，不得移转主权，来。流亡政府袂当就地合法，这有两个牵涉着两个逻辑观念啦。来，全称肯定命题，吼、哦，就是这个命题吼、哦，普遍放诸四海皆有效啦，普遍性的描述啦，吼、哦，全称肯定命题，天下乌鸦一般黑啦，全世界的乌鸦都是黑色的，哎、啊，刚好同意，有啦哈、哦，全世界的乌鸦都是黑色的，啊，你也找了几只白色的，这句话就不存在了。你知道吧？这叫做全称肯定命题。那好是不是？来，我写了吗？
日本哎、欸、出现一只白色的基因突变呐、啊，好、哦，全真肯定命题。爱台湾的人就是台湾人吗？甘希，不一定啦、啊。好、哦，来，一个一公一心台湾人呢，为什么爱台湾？你算台北市听的人，来，一百五十年前，哎、欸，平平拢姓马啦，吼、哦，伊这嘛姓马嘛，阿拉嘛姓马，人伊来台湾做教育、做医疗，有无？马街去病院，吼、哦，啊，伊个娶台湾某。啊，生台湾囝，啊，佮死伫台湾，佮葬伫台湾，这敢是台湾人？是啦，感情上的台湾人啦。咱伫情感顶面认同伊啦，有无？咱伫情感顶面认同，哦，这台湾人伊嘛讲台湾话啊。虽然伊是加拿大来啊，虽然伊是英国来啊，伊是台湾人，咱认同伊是台湾人，这认同是感情式的啦。台湾民政府会本土台湾人。是在讲法律认定啦，安尼了解吼？哦，你感情甲迄个法律啊，甲切落开啊，无共款啊。所以法律的台湾人就是 the people of 台湾，本土台湾人这个意思啊。吼、哦，台湾刚好参战，咱秘书长有讲过啊，咱刚刚无参战嘛，来安尼是。Had had it. Yes, it's on. This is Taiwan. Back on land, the Japanese continued to head south towards Singapore. Pagibi, Tanam Ama, Malaysia Ama. On January the 11th, 1942, Kuala Lumpur was captured.British forces fell back and withdrew to Singapore. 英国啊，怕英国咧，啊怕中国，啊怕苏联，啊怕美国。一个日本我都怕，这是一个国家。British soldiers to defend it. They faced a force of only 30,000 Japanese. 啊，日本人，日本军，咱日本军干三万尔。啊怕赢十万。Even without their big guns, the British should have been able to hold out.The Japanese launched an assault in early February. It was supported by more airstrikes. Oh, hey, 零式战机啊，三零出来哦，三零公司本来在做无人机。The British defense was soon reduced to chaos. The commander, General Arthur Percival, surrendered.With over America fared no better. 这较重要，你注意看，菲律宾呢 ？Here, a preemptive bombing raid caught large numbers of U.S. aircraft neatly lined up at Clark Field. 咱台湾人开飞行机去把伊的空军基地歼灭掉 ，were destroyed. 就是这，多数的战机被歼灭。迄个时阵，咱的飞行机就是今麦屏东机场，迄较早叫做高雄机场，因为是高雄州飞行机飞过，改歼灭掉，迄就是咱参战的证明。这纪录片唔是我家己生出来的，迄是因留落来的。吼、哦，过来，全称否定命题，人一定会死，有无？吼、哦，这个全称就是普遍接准的命题，叫做全称否定命题，人一定死。
啊，那未死，你带一个讲，就有人开始到今嘛拢未死来，给我看，哦，我的这股的翻盘啊，这个不成立啊，这个的全身否定命题，来占领不得转移主权，这个全身否定命题。古今双和平条约哈，二十三条加下，来主要占领国，美利坚合众国就是美国，哦，伊是主要占领的。日本去后美国占领了，来看案例有。从那个第八分钟开始，七分半，从七分半开始。On a muddy-colored day in September 1945, in a city called Tokyo, an American. This was Hiroshima. The first atomic bombing of all. Meanwhile, 18 miles to the north.Transports eagerly showed off its array of weapons. A Baka suicide plane. It was the beginning of the end. The Allied fleet in the history of the world. This power in Japan. Until General MacArthur took over the reins. In these films from another day, General Hideki Tojo rode behind the Mikado in pompous display. 看得到他有一个占领。The Yokohama Hospital on September 11. 你看到下面那个玉兰。Tojo lay near death after shooting himself with an American. 应该是在后面。The blood of a Yank sergeant helped save the ex-premier for trial as number one war criminal. Tojo ordered the sneak attack on Pearl Harbor. His deed came back to haunt him less than 4 years later in a blast of atomic energy.Which roared the final death note for all Japanese terrorists. 看到那个，他那个有一个，就是美国占领区、英国占领区跟中国占领区。等一下哦。哦，这影片要甲咱讲吼，迄个时阵已经战败啊。啊，这影片甲咱交代讲，迄个时阵，咱讲同盟国。以安怎占领的地区的范围？以占领诶，这个太平洋地区的这个范围到底是伫倒位？哦，哦，这已经战败了嘛？麦克阿瑟。While the Allied powers will now sign on behalf of all the nations at war with Japan, will General Wainwright?And General Percival stepped forward and accompanied me while I sat. And Brither, as he began to write his name with the first of five pens. Pen number one went to General Wainwright. You can see him over here, there's no tape, there's no tape, there's no tape. Right? I'm here, there's no tape, there's no tape, there's no tape. The third and fourth were earmarked for the National Archives and West Point.在后面一点点。好了，好来，大鸟，大鸟，哎，你注意看哦。Regions to expedite capitulation of field commands. All enemy forces in China, as well as Formosa and northern Indochina, yield to Generalissimo Chiang Kai-shek. 哦，蒋介石。Those in Manchuria and northern Korea, Arafuto, to the Soviet commander in chief of the Far East. Those in Burma, Thailand, southern Indochina.澳洲啦，哦，因为占领了，刚好讲，美国刚好讲日本是台湾的，日本是美国的一部分，刚好讲，美国刚好讲日本是美国永久不可分割的领土。来，咱看一下，八国联军，哦，来这边的是英国人，哦，啊，你看印度嘛是英国人哦，哦，因为迄阵就是这种殖民地嘛，哈，美国。哦，德国的、澳大利亚等等，哦，来，日本人上 A 啊，而且拢欧美的人呢，啊，一样打进列强呢，来，八国联军哈，已占领这，
北京来遮，伊敢有讲北京是我的？那占领会当遗传主权的话，吼、哦，迄阵签薪酬合约，为虾米大清帝国要签？先告大家，现在伊爱去签约啊，伊现在拍了爱去签约，是安怎？拍输啊，拍赢免签哦，拍赢哦，是啊，现在伊来签啊，因为有一个国际公约叫做《万国公法》啦，这时阵。哦，清朝的请这个美国传教士林伟良去给伊翻译的，伊爱遵守啦，你无遵守我搁拍，这个叫做战争法的战万国公法，这种世界的种公约的对啊，好不好？万国公法啦，这文件同治三年，来，检验占领不得转移主权，美国今年的战争，我们拍家拍得多，哦啊拍了，乃当转移主权哦。才全部拢变伊的土地啦，占领不得转移主权的公债啦，来，那是可以转移主权哦。那假设反过来，全真否定命题反过来变成肯定命，如果可以转移主权，来，美国攻打伊拉克，美国占领伊拉克，打完占领了嘛哈，伊拉克的主权转移给美国，伊拉克成为美国的领土，这个叫转移主权啊，怕掉哦啊、哦，伊拉克国籍依照行政命令变成美国籍。伊拉克全体欢呼，获得美国护照。安尼了解无？你可以转移主权。安尼吼，咱都唔免去办移民啊，改美国签证啊，证书伊来干遮咩啊？转移主权，咱都变美国人，是不是安尼？所以荒谬的结论中，只要发动战争，战败国就可以集体成为战胜国的国籍，刚好借了得利。这个叫占领，不得转移主权了。流亡政府不得就地合法，来来检验看卖。哦，这嘛是讲流亡哦，哎，法国流亡英国伦敦，啊，这个流亡巴黎，唔是讲伊流亡巴黎，所以巴黎走去伦敦啊，唔是安尼，迄是较早战争的关系啦，流亡啦，吼、哦。啊，这个伦敦同时有英国、法国、波兰，员工啊，这伦敦是我的，干啥呢？真笑诶，即嘛伊流亡去啊，煞阮的都市首都煞变你的迄个领土。哦、所以你去查西藏流亡政府已流亡在那个印度的达兰萨拉，来，达兰萨拉是印度的那托家。流亡政府哪会当就地合法会产生什么款的谬误？来，达赖吼就雄雄一讲吼，精神起来讲好来，西藏就是达兰萨拉，就等于中华民国就是台湾，安尼啦，安尼意思啦，哈、哦。所以邀请达兰萨拉的印度人民去选举，邀请他们去投他的选举的票了哈。来，结果呢，举办公民投票，西藏流亡政府就此宣布独立，名叫达兰萨拉共和国。安尼会使印度拢跳起来，阿、啊、太，你流亡来到这，你给他投票投了，你搁宣布你独立。荒谬的结论就是讲，流亡政府所寄居的城市，如果宣布独立，都可以变成自己的领土。可以吗？好、哦，流亡政府不得就地合法的是这啦，所以总结论的是讲，占领不得转移主权，流亡政府不得就地合法，打破这两条铁律，世界将要失控，回到拿破仑时代啊！好、哦，这两个，这个是国南京台湾的铁律啦，来看切入点哈，特称命题啦，他都要欧啊黑的是讲，天下的乌鸦一般黑。啊、你要找一只白，那、啊、这句话的命题它就不存在，啊，它就会落到特称命题了。哦，有一些乌鸦是黑色的，有一些不是，啊，你有较健康无？好、哦，比它多一股较健康啊嘛，好、哦，较精密的，哦，来，开罗宣言刚好，伊就是特称命题啦，伊有效的部分甲无效的部分吼、哦，是无同的范围啦，无同的条件啦，好、哦，啊，因为啥物关？因为什么款的因素变作无效？吼、哦，咱来看这个台湾战争史回顾的第四篇205篇、206篇的讲的这啊。好、哦，来参考《新台湾论》144页、187页、215、219，在篇幅会写到这些啦。啊，当然你也全部看啦，我只指出那一页有那些那个关键字啦。本土来台湾人吼、哦，原本有国籍啦。咱有国籍啊，啊，什么国籍？
来日本国籍啦。哦，我若讲伊讲伊较早嘛有身份证啊。哦，来，台湾主权我被谁拥有啦？来，迄、那个下关条约吼，马关条约，台湾主权，我即马咧讲的就是新台湾论，读新台湾论的切入点哦。好，你要用这个角度去看哈、哦，主权何时建构完成的？1945年4月1号起，台湾行宪纪念日，行的是什么宪？好、哦，来，中华民国是什么东西？你了解？伊伫无共的时间点，哦，伊啊，刘洪政府啊，什么军政府，伊是啥物货？伊无共时间点，伊身份会变，伊伫国内甲国外的身份拢会变。伊是什么东西要去了解？伊安怎来的？吼、哦，伊安怎游泳来的哦？伊做啥物代志？伊伫伊个国家做啥物代志？伫咱个台湾这土地做啥物代志？伫新台湾论来讲啦，吼、哦，来10月25日，刚是光复节，咱个沉沦受难日，即刚是咱个沉沦受难日。政治台湾吼、哦，就是吼、哦，耍一阵政治的游戏吼游戏，啊，互大家加入啊去投票，表示讲哦，你真关心。所以较早我毋是民进党个啊，但是我有投票，有投票权开始一直到小英迄场啦，吼、哦，迄阵还袂参加民进党，到小英迄场我拢投。民进党啊，无投台联，我拢感觉讲哦，有梦上水，吼、哦，也是讲哦，400年来第一阵，拢用这种考核嘛，啊，逐摆拢考证，啊，无就归类，啊，无就是这是台湾最后一阵，拢安尼逼啊，我想哦，对，这重要，伫台北食头路，嘛是坐高铁落去甲投票，结果较前就证明啊。赢两摆，阿扁也算计，得总统赢两摆，阿拢欢喜袂起来，做恶作嘞，哎奇怪，阿公咱窃国，我来看这個，我知影讲，哦，原来窃国就是讲吼，啊，这着阮中华民国刘洪正，阮中国人开当做总统啊，啊，你台湾，台湾人你想来人来做阮的总统，这叫做窃国啦。我后来较了解讲，因迄窃国的观念是安尼来。啊，算输去下句，就是这种的啊。所以你伫政治台湾内底吼，永远走袂出路啦。所以呢，林秘书长呢，伊去读这个法律，甲政治台湾吼，煞开一道门啦，有光入来。等下讲有一个出路啊。咱的台湾的地位要回到历史原点啦。咱请美国来主持伊的占领，你我。拢是历史的见证人，咱应该切开啊！咱拢是历史的见证人啊！吼、哦，本土台湾人爱切过来，所以法律是唯一会当带台湾行出路的方法啦。啊无独立无法度啦！你讲要公民投票，公民投票你嘛要照国际法啦。第三物条件是下骹会当公民投票啦，咱即马无可能公民投票啦。所以你若无读法律，你都毋知影是安怎台湾会去用锁伫遮。无读法律，你都毋知影是安怎咱行袂出去。所以这是最后一条路啦。啊，毋忘大家已经清醒起来、起起来的人，会当搁去甲啊袂清醒人讲起来。所以毋忘即节课会当甲大家头壳内底一寡，咱讲过去洗脑的观念甲切断、甲加掉。哦，最后吼。我做一个祝祷啦，哦，因为我是基督徒啦，我大家做一个祝祷啦，哦，愿天父上帝疼痛甲圣神的大开力，引带台湾人行出政治的连接，予咱会当行这条搁真、搁清、搁活的道路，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多谢。各位校员，请起立。今日下课休困10分钟。